民进党的政府即将要系统性的崩坏的速度，会比你想象的来的还要更快。民进党的这些侧翼对民主法治的素质是低落到一个让人非常遗憾的程度。如果今天民进党最后执政都剩下这种卡小的好日子，我不认为能多久。癌细胞就从你不经意的状况下吞食掉我吧，反正阿虾大喇喇的，见得会被糊弄。如华这些什么八囧哇，公到拿金的嘞，这种人撸空哦啊！你认为这个国家还会有希望吗？紫都娃把自己给撞倒在地上，用肩膀挡住他，小矮冬瓜冲过去撞人家的肩膀，倒下去。民进党的侧翼的素质越来越低落，你不要小看这些侧翼，它真的会制造混乱，而且它背后是直接来自民进党官方的全力支持，觉得说人民一定会退场。他们现在所创造这些业力，最终要先引爆在台湾人身上。结果来说，对台湾未尝非好事，可是过程对老百姓来讲是非常痛苦。你不要过来啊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对白紫都娃跑去民众党闹事，自己去撞人家，把自己给撞倒在地上。他说人家把他摔出去，还去告人家伤害罪。假摔！不要推我，不要推我！他冲进去闹场，人家把他卡住。用肩膀挡住他，自己一个小矮冬瓜冲过去撞人家的肩膀，倒下去，愚蠢至极呀！史书豪指控对方推倒壮汉，撞到人家的肩膀，他撞到肩膀之后，就作用力跟反作用要维持平衡，身体要回正，他就一个踉跄跌倒，就说你推我。黄国昌的反应，不然你们要先采访他吗？但是媒体呢不理史书豪，跑来采访黄国昌，直接进行媒体联访，所以史书豪更加的生气，就不断的在管制区外面继续的叫嚣，在黄国昌的后方左侧喊话一统联署罢免，相当有柯世海当年的风格啊。那民众党党公职呢，也用透厚纸板将史书豪的看板给挡住，并且大喊好了啦！现场还有人酸他说，民进党宣讲时在野党有去乱吗？史书豪抓狂了，就说我没有党籍耶，所以两边啊吵得不可开交哦。黄国昌自己讲过的话啊，我今天要求很简单，请他帮我联署书。结果黄国昌完全不敢面对，我与人民只会派一群民众党壮汉把他保护起来，这就是我们的第三大党。黄国昌啊说，媒体意见表达用词蛮温和的现场是个人都看得出来，史书华他就是来闹场，这路权是我们借的，而且呢，我早就说了，要办活动自己办。不要跑到人家的活动，不仅跑来蹭，还要跑来闹场。他已经混进侧翼五大男神之一了，曹兴诚、黑熊、沈伯洋、八囧、闽南郎，然后最后就是史书华。我觉得民进党的这些侧翼，他们对民主法治的素质啊，真的是低落到一个让人非常遗憾的程度。史书华就是自找苦吃啊，他怎么会不知道他去一定会被人家呛？那个党工确实也有往前，史书华碰到他就弹回去，然后就弹到了地上。当然我们看，你说他真的假摔吗？我觉得这里有一点灰色地带，但是就是他不自量力啦。第二，你就是要去闹人家的场子，然后你又是希望别人吐你口水，然后来获得大罢免的一捡到枪。所以我觉得史书华昨天的那个动作就是要做自取其辱，回去吹喇叭啦，喇叭吹好了以后再去弹小提琴啦。你史书华，你到底还有什么脸可以到现场？他为什么决定牺牲小我，牺牲小头决定到那里现场被人家吐槽？我跟你讲，这很伟大的，不会不知道，他也是聪明人，可以搞到牙医。所以当人家讲说好了啦，贴牌牙医，为什么他们这么痛恨王宏威、徐小新？简单的讲，以前民进党觉得演戏双重标准，然后假装很凶，希望人家能够退，本来以为这都是他们的特权或专利，他们没有对手，反正就是没有最无耻，只有更无耻的状况下，他觉得别人学不到、学不出来，不敢这样做。就现在我开个玩笑，突然发现有人像周星驰，你凶他比你更凶。民进党这几年的吃瘪，坦白讲刚刚好啊，他不过就是类似伍丽华的阳性助理。对，我是来合法要饭的。就说史书华这个事情，其实你还是可以看到说，民进党现在因为他把整个侧翼泛用化，到处都是使用侧翼。事实上，包括他们幕僚在撰稿的时候，在讲话的时候，民进党党公职已经下去发了公文，这是公告说民进党全面介入，也看到说他们直接用行政院的力量，灯开不起，冷气开不起，卫生纸
只弄不起一场几百万的这样的一个外场，因为它那个外场的规格是非常高，那个超大 LED 那很贵，那一片就要5万起跳，几片把它拼成那么大的 LED， 包括整个现场的规格，然后还有维安等等的，一场没花个几百，怎么可能弄得起来？堂堂的一个执政党的政府，因为所谓的2位要犯的小粉红，片片红色的，再片片绿色的，将来他们民进党不敢真心的用他们，所以我一直奉劝八炯跟闽南郎，你们要及时的幡然悔悟。所以我的意思说，当一个政府被2个网红或几个网红，还有曹兴诚之流的那个永远忠诚，然后还买中国大陆的钻石，不是买台湾钻石送给这个大陆小三的，各位，你认为这个国家还会有希望吗？可是我为什么会说开心？如果民进党不断的被这种所谓以巴咬狗的癌细胞网红治国，坦白讲，我觉得你说之前的雅雅啦、什么小薇啦，全部被八炯跟闽南人，当然了，那是原本民进党赖清德直凹的个性，他就要本身就想这样干，一个无聊的赖阿虾，再去用到了这些网红，然后政府各个部门的单位还要配合他演出赖17条，说好，我们接下来要进行法制作业，然后进行所谓从内部找敌人。各位，其实就某个角度，特斯拉的马斯克为什么最近很倒霉？不管股价或是在美国，人民会反扑的呢。你才40%的民意，你要绑架60%的民意，更何况你做的全部都是不入流，还要跟我们实施宪法、守护我们人民权利的大法官说你要执行国安量能。那今天如果整个赖政府都被八炯啦、闽南郎啦、所谓的什么曹兴诚，全部都听他们的话来办案、执行各项的政策，各位，我跟大家说明，民进党的政府即将要系统性的崩坏的速度，会比你想象的来的还要更快。史书华啦、八炯、闽南郎带坏了、带低了民进党原本，说实话，在我那个年代，当时候民进党党外青年勤政爱乡土，今天那边的爱兄爱透爱杂哦，对吧？假党假替假阿鲁米，各位，台湾人民没有感觉吗？民进党现在不是步入了过往他们所批判的那个威权独裁，或是那种假党假替的国民党那时候的国民党的路径吗？所以 OK 啊，你要用这种人，尽量用，加速你民进党的破败。所以我觉得，坦白讲，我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如果今天民进党最后执政都剩下这种咖小李宗宪啦，在外围侧翼啦，还有那种什么李远、吴念真，以前吸国民党奶水长大，然后现在哇变成了你们好棒棒哦！各位，民进党如果全部都是这一类的人，民进党其实好日子我不认为能多久。马斯克的现在的下场即将是民进党下一个阶段，各位可以仔细注意。他觉得他现在无所不能，赖清德要小心了。当这个蔡英文跟苏贞昌一起去爬山，告诉你请弟兄，你莫想超过清德司机阿虾，你要注意。他们是有个布阵，前面是叶元之，然后2根他们最锋利的拳子，一个是王宏威，一个是徐巧芯。对，没错。所以你看曹兴诚最后跳去做徐巧芯，最后一个是傅昆萁。那傅昆萁谁负责？八炯，然后黑熊，因为黑熊责任区是花莲，然后八炯是花莲人，没错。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说，他是这样整个布阵。其实八炯是不能罢傅昆萁的，因为八炯他用的是原住民身份，所以他本身是不能罢傅昆萁，因为这傅昆萁不是他选出来的立委，跟他其实是没关系。他号称太鲁阁族，因为他母系这边有所以原住民，父系和母系那边他有一部分原住民血统。大家知道原住民血统是你只要有原住民血统，你可以去申请，他们是这样有一个脉络在。不要小看说史书华，好像看起来他还在那边唧唧歪歪一大堆，真正重点是他其实是整个民进党在大罢免战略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布局。这些人现在变民进党的主力军，到处在满街头这样在乱，你就可以去想说他们整个的程度的往下掉。固然来看民进党的侧翼的素质越来越低落，然后到处去乱，觉得说人民一定会唾弃他，就这结果来说，对台湾未尝非好事。可是过程对老百姓来讲是非常痛苦的。他们现在所创造的这些业力啊，最终要先引爆在台湾人身上，台湾人得先承受那个痛苦，同一时间呢，那个才会感受到民进党现在这样子乱搞。那这个是一个一体两面，所以老实讲，对我们来讲当然是一个痛苦过程。那我觉得为什么我们今天花那么多时间讨论他的这个行为呢？你不要小看这些侧翼，他真的会制造混乱，而且他背后是直接来自民党官方的全力支持，跟这些八炯闽南郎
不是把台湾搞到烂不可思议吗？那你巴囧身为太鲁阁族，假设你是啊，你是真男人，是真太鲁阁族，这些400年前来的汉人，跟40-50年前来的所谓国民党的这些汉人，占着你们的所谓的原住民的土地，巴囧兄，你们就够小还是你也只会哭哭？整个民进党巴囧、闽南郎，弄这种卡小，新城黑熊，史书华那种癌细胞，其实就从你不经意的状况下吞噬掉我们，所以其实这才是真正最可怕。反正你说阿霞他这样大喇喇的，我跟大家报告，目标明显，大家不见得会被糊弄。可是你像史书华这些什么巴囧，哇，公安拿金嘞，哇，这种人愈恐怖啊！